富人与乞丐第十三集，小偷。糟了糟了，我晾在外面的牛肉干还没收呢，回家还有好长一段路，怎么办呀？哼，这老天爷真是故意和我作对。童言无忌啊，老天爷，你就当我是在放屁，别真劈我呀！快走吧，希望我的牛肉干还有救。这天好好的，怎么黑了？看着要下雨了。哎，小铃铛家外面的那是什么？走，过去看看。好像是肉干。应该不能淋雨吧？小铃铛，小铃铛，你在家吗？下雨了，快把你的肉干收回去。好像没人。那我先帮他收回去，等他回来了再还给他。小铃铛，你在家吗？墨鱼，有事吗？刚才下雨，我看你不在家，把你外面晒的肉干收到我家了，现在还给你。谢谢你，墨鱼，我还以为被小偷偷走了呢。哎，不对，这块肉干上怎么被咬了一口？不是我，不是我，我真没偷吃。我知道，你看，这好像不是人的齿痕。想要搞清楚真相，咱们就这样。好。第二天，原来小偷是他呀。